这是一颗被鸟妈妈抛弃的鸟蛋，大叔好心带回家，没想到养大后，小鸟竟用一种独特的方式来报答大叔的恩情。看着鸟蛋里的生命还有活动的迹象，大叔的嘴角情不自禁地上扬。他小心翼翼将破碎的鸟蛋放在了整理好的桌子上，然后紧紧地盯着，生怕出现一丝意外。与此同时，小家伙一动不动，蜷缩在蛋壳里。如果不是还有一丝微弱的呼吸，估计都以为他遭遇不测了。担心小家伙没法摆脱蛋壳的束缚，大叔也是做了一个暖心的决定。他拿起镊子，轻轻地沿着蛋壳边缘一点点地夹了起来。也许是感觉到了大叔的善意，小家伙竟奶里奶气地叫了2声，像是在感谢大叔的帮助。就这样，小鸟被成功救了出来。不过令大叔有些好奇的是，小家伙究竟是什么品种呢？直到2周大的时候，大叔终于明白，原来他救下的竟然是一只草原貂。这个时候的小家伙食量非常大，每天都能吃掉1斤多的肉。而在野外，鹰妈妈是无法养育太多幼崽的，也许这就是他被抛弃的原因吧。好在大叔的出现给了他重新活下去的希望。在接下来的3个月里，小家伙将完全长大。为了给他一个更加舒适的生活环境，大叔完全承担起了奶爸的职责。每天除了喂饭，就是给小家伙整理一些干净的床垫。而每次大叔忙碌的时候，小家伙总会在一旁静静地待着，2双真挚的小眼神深情地看着大叔，看样子已经完完全全将大叔当作爸爸了。不得不说，小家伙简直太有灵性了。等到40天的时候，小家伙全身已经被棕色的羽毛所替代，爪子跟鹰喙也变得更加强壮锋利。只是这个时候，小家伙还不具备飞行的能力。为了提前熟悉环境，大叔每天都会将它放在一处假山上面，直到60天后，小家伙羽翼已经丰满，而他也将面临鹰生的第1次飞行练习。对于所有飞行的鸟类来说，这是他们必须学会的一课。不过在飞行前，小家伙还是有些没有底气，竟然跑到大叔面前，疯狂拉着大叔的鞋带要陪他一起，这可把大叔给难住了。好在经过一番苦口婆心的劝说后，小家伙看了一眼天空中的同类，那股藏在血液里的潜能仿佛被一下子激发了出来。在扇动几下翅膀后，小家伙终于成功地飞向了天空。然而令大叔万万没想到的是，小家伙再次飞回来的时候，竟然叼了一条鱼放在大叔面前。看着这一幕，大叔的眼角不禁泛出泪花。原来动物真的会报恩啊！